今天我们来吃小蛋仔棒棒糖，先吃一个红色。它是橘子口味的。两个颜色一样。再打开一个。这个是绿色，苹果口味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双色奶酪棒。汉堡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是一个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巧克力勺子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爆皮葡萄。